天星，杨磊，是我呢。啊，小姐。今日是咱第三代法律基金会的联席，我们很主席，我们看到咱这边吼，啊，第一届、第二届，你想的是拄啊开始是同款，但是呢，我们去到国会，你哪会来遮？你感觉讲你来遮是要学着啥物？啊，干住两暗，啊，就会当学着物件，够遐厉害？我会当甲国会讲。你带两下，你学到的物件，就是你为今日开始，你会晓看报纸。你会感觉真奇怪，我嘛学几波，去带两下，安尼干呐学会晓看报纸。各位，台湾的 TV 就是这个所在。首先，你敢知影什么叫做台湾民政府？啊，谁人咧要叫做台湾民政府？啊，叫做，反正中华国民党咱真讨厌嘛，中华民国咱足讨厌嘛，咱甲号做台湾国临时政府会使无？啊，不要遮麻烦啦，咱直接甲叫做台湾共和国会使无？袂使哦，得要讲哦，谁人咧袂使？为什么？还有办手续，还没办手续。啊，咱敢有办手续？民政府敢有办手续？即马开始要办啊！即马开始爱办，咱已经办好啊。我今日要甲各位一开始甲各位说明，啥物叫做台湾民政府？全世界。有几个国家在建立自己的国家的以前，有成立因的平民政府 （civil government）， 还是叫做民政府？你甲想看嘛，全世界有无？有这款的民政府这个组织？有。琉球、伊拉克、美国甲英国去甲拍，按美国讲。来，你伫华盛顿 D.C. 设的迄个民政府，甲我刷倒转来，了美国政府、甲英国的政府占领军，将政权交予民政府。还佫有菲律宾，1899年，应该是1898年战争啦，美国甲西班牙战争，西班牙战输。将四个所在挂予美国，其中有一个是菲律宾。啊，是讲那菲律宾已经挂予美国啊，啊，美国国家帮忙，伊这个民政府可以成立，迄原因在倒。菲律宾以前是西班牙的殖民地，还有波多黎各嘛是西班牙的。殖民地、古巴、关岛，拢是西班牙的殖民地。你看，研究这个战争，因为战争所发生土地转让，哦，你会发现讲一个规则啦。其实这战争话，咱咧讲较真清楚。殖民地、殖民地、colony。会当挂战争以后，会当挂予你。你阿土会当挂予人无？问题是啥？啊，那你阿土，殖民地甲你阿土是不一样的。你是中国遮尔大地，有一天伊想讲，啊，我将这个福建甲挂予别人会使无？
迄叫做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啦，就是伊的领土，那正式的领土就袂当分割啦。所以东北，伫日本甲中国战争以后，甲午战争了后签一个马关条约，日本叫做下关条约，其中有规定讲。日本人野心真大，你规个东北，这个辽东半岛啊，我日本人要治，我好啊，真正还签落呢。但是签落以后，德国、法国、苏联出来讲 no， 谁人来讲 no？ 你有什么资格敢讲 no？ 因为辽东半岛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领土袂当割啊，所以日本讲啊，若袂辽东半岛袂使割，那咩喏？看看，还有台湾，台湾割好割。中国讲好啊好啊，我台湾割好你。所以马关条约第二条，将所有台湾的管理权、所有的权利拢放给日本。日本你当初嘛误讲呢？其实。清朝迄当阵对台湾这块土地的控制是敢那西半部尔，那迄地图看起来敢那一只蚕，神啊！当兵是关主民的土地，要求中国政权含关主民的土地拢挂靠日本，无怪日本来占领台湾的时阵啊，来接收台湾的时阵啊，原住民反抗，极力反抗。原住民讲：“啊，我的土地，啊，你中国使怎管管好人哩？”所以，人日本人，伊伫1895年6月17日，叫做台湾史政台西地实施政治。过两年以后，原住民改伫抵抗，伊开一个国际会议，国际会议叫美国。李先德领事啊来开会，因为啥啊叫美国的领事？因为美国甲印第安人啊有斗争的经验，所以伊开会了得到一个结论：原住民无领土，所以你甲征服可以。所以日本用10年的时间啊，为台湾头拍到台湾尾。在那个时候，日本才是正式建构台湾整个这粒岛的主权，主权要建构，所以日本建构以后，都经过差不多15年，又经过差不多10几年，到1937年，日本才宣布说，方便化，你台湾人，虽然你住在这个土地，是日本的国籍，但是不是日本国民，但是1937年开始，你会当改姓名变做日本人。迄个时阵有10%的人改了着日本的姓名。1937年开始改，到1941年，予你台湾人主动的哦，做日本兵，做日本兵。这个做兵，这嘛国际法的规定。做兵代表啥？效忠、效忠呢？效忠以后，就会当来变做日本人。美国现在是冇这个的。美国在伊拉克战争的时阵，向全美国的人的青年讲：来，你若是移民，还未摕到我美国籍的，你来做兵，我随予你美国籍。这是国际法内底的效忠。所以1937年了，1941年拄啊开始叫做义勇军啊，就是义务的啦，自愿的啦，迄个做日本的军夫啦。一直到1945年4月7日，就是今日，日本政府宣布明治天皇的宪法在台湾实施，这是足大的代志。宪法在台湾实施是代表讲，
自1945年的4月初一，就是今日，这一天开始，这块土地，在国际法的内底叫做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所以为迄个以后，就是日本我爱伫台湾，嘛未当上台湾挂好啦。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4月初一，还过一个日子。同款，即天1945年4月初一，美国派2000多只的军队、舰队进攻琉球、沖繩嘛，血战，那是叫做全灭。所以琉球的迄个守将，那迄个名我看无样样袂记，伊有留一个册，刻一个碑，即嘛嘛还有。有一天，琉球呐，搁再跟咧我日本的国家的领土啊，日本人啊，你唔通袂记咧琉球人替日本所做的牺牲。台湾1945年以后，4月初一实施宪法以后，台湾人正式变作日本的国民，这个土地变作日本正式的土地。我今日要讲的就是。现主席的国际法就是这条，过去无人看到，即摆予咱看到，咱开始想办法，要安来处理。你知影？台湾这块土地，既然也变作日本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你袂当割，爱当放弃。当然嘛，袂使放，但系会当放弃主权权利啦。有权利就有义务。所以今日虽然日本放弃台湾的主权权利，但是日本还阁定了着台湾的主权义务。过去咱常咧讲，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对不对？对。但是。台湾人拥有台湾主权，对不对？不对。台湾这个土地属台湾人的，这是对。但是台湾的主权是属台湾作为人民的 ，no。主权是属政府的。啊，这个台湾的主权到今日为止，要符合美国君主政府暂时定掉的。所以台湾的问题非常的复杂。在这个内底，一方面，日本还有义务，美国国军事占领台湾，你要怎么解决？这是我跟何瑞元，2006年12月20日，李国勇招228告美国政府，这就是谁让我2006年。无代无志，走去高雄去选市长，真侪人想无呢？无知名度，啊！你若去雄雄走来要选市长，迄绝对袂错。但是因为选市长，我的宣传车四地走，啊！伫电视会当讲，所以今日屏东高雄这个地区，咱的同志特别多。因为从迄个时阵开始，伊就拢听到这个论述。今日这个论述已经进步到甚款的程度？今日的美国已经甲咱讲，伊讲恁叫做 Another Third Party， 美国正式称呼咱叫做第三势力，或者讲第三集团。当然。美国讲的另外两个集团，就是中国国民党跟中华民国的民进党。你连问讲，你那是民进党，你那讲中华民国的民进党，我唔是特别讲呢。民进党的党章第一条写啥？伊讲咱叫做咱的国家叫做中华民国。既然你那讲是中华民国，你甲中国国民党的中国两字有差无？没有差。蔡英文出来讲，伊讲占领
哎，流亡政府，中华民国叫做流亡政府。后壁说的迄句话，伊无讲呢。后壁迄句才是重要啦。迄句是啥物啊？流亡政府未使就地合法。全世界，你若去流亡，你就袂当就地合法。敢若是像西藏，西藏这个流亡政府要就地合法，敢袂使？当然嘛袂使。所以，中华民国在台湾是流亡政府，即摆大家拢知，但是后壁迄句话无人知。流亡政府未使就地合法。当时，我即摆讲的拢是咱这个现出时的历史内底讲给各位听。李登辉有去当阵有讲，拄仔开始有讲要废城，你唔知影？有啊。何解咱无？咱袂当废城，变成动城，是安怎？李登辉一直想要从中华民国就地合法，台湾县甲摕掉，啊，着中华民国起来取代。什么人出来反对？民国。AIT 奉国务院的命令去找李登辉。伊甲李登辉讲，这个台湾省政府啊，其实台湾省政府是为对演变出来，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那1947年二二八以后，变作台湾省政府。迄当阵台湾还佫有一个组织叫做台湾警备总司令部，有无？有。台湾警备总司令部是实际上叫做军属政府，所以一个所在建制以后，一定有两个政府同时存在，一个叫做军属政府，一个叫做民政府。后尾啊，这个军属政府38年以后才改良，不一定啊，一个我唔知，因为故在，起码变作迄个海巡署啦。所以各位。咱若知影这个台湾的历史以后，你就开始爱想讲，安尼我台湾要哪个变？现主席美国有四个单位拢甲咱一年咯，为2007年开始，美国的国家安全会议、美国的国防部、美国的国务院、CIA、三不五时，司法院、司法部翻来甲咱。在这个几年内底，含咱讲的代志非常的多。可比讲，咱已经发展战，照战争发展后，过了美国2006年过，2009年4月17日最高法院，伊讲顶赖，各位，这个顶赖不是驳回呢，不是呢。顶赖的意思是讲，待审，等待的待。因为美国的最高法院一年扣150件出来审，因为伊配合着美国政策，美国的总统，因为总统有一个外交权，伊配合伊个外交权，伊讲时间还未到，所以较慢才来审，唔是顶那就讲啊，你过了唔对，你错了，因为伫高等法院的判决内底有三项代志，第一讲台湾人无国籍。第二讲，台湾人无国际承认的政府；第三讲，台湾人民到今日为止还要生活于政治链。这个跟这个无同款。第四点就讲要求美国行政单位要协助解决。美国行政单位有没有协助解决？有啊，有该有该帮忙有啊，有啦。咱来讲良心话。所以，伊才会甲咱邀请讲安尼。去年7月7日，您来美国华盛顿 D.C. 设台湾民政府，咱当时都叫做台湾平民政府的办事处，伊阁替咱找办事处呢。美国华盛顿 D.C. 有一个月算美金的呢。办事处好啦，互你设伫遐啦。咱嘛有办公室，嘛有秘书呢。
伊迄个区是拢总是大赛馆的区。你录音录音就是。迄个办公室甲其他牛一致，还不存在哦，还在那里。什么人有交到钱？罗金山有交。我嘛无交，安内还不存在。你想看卖？大家拢真巧啊！什么人去钓？对啦，但是我未当讲啊，迄两字是恁讲的。这是恁来去上课的会员，会当知影所有的秘密的最高秘密的代志。有诶，恁来替我回答，我未当直接用我的嘴讲出来，就是迄个国家来滴啦。半夜要走。不是刚刚七月七日，什么叫七月七日？对，美国的国旗。菲律宾，1934年，伊嘛家己成立民政府呢。啊，这个民政府一干干，甲美国吼，一部队吼，一结。啊，就菲律宾太快了，几啊千列岛，才渐渐的吼，伊就走，渐渐伊就走。啊，美国挡袂牢，美国慢啊慢的，来讲来讲来讲。所以美国就过来参与，下面定一个法案，叫做菲律宾法案。讲安尼啦，我美国哦，我管菲律宾管十年啦，十年后哦，互恁家己定国。美国，听没有？啊，这个十年就1934年开始，十年到1944年，对不对？那1944年太平洋战争爆发，菲律宾才叫日本占领。日本占领后，日本是照规矩来哦，照占领的规矩哦。但是好佳哉，过过两年，1944年，马卡萨从菲律宾调转来。麦克阿瑟嘛，从菲律宾调。啊，所以1944年过两年，拄好1934年过十二年，其中两年叫菲律宾占领，所以美国照要说十年，1946年七月七日，美国人替菲律宾甲全世界讲，来，承认伊的独立。哎，伊个建国，大家想咧，安尼菲律宾变得，不懂，迄就是民政。咱拄仔开始是叫做台湾平民政府，但是美国讲小胆了。今年的年底，我美军要从哪里来？2011年的年底，美军要回到台湾，文书进入面积版。但是伊讲，我即马美国的军事政府，我变叫做美国军政府。你台湾平民政府，请你改，迄、那个平甲铁条叫做台湾民政府，你有看到一样？那以前是叫做台湾民政府、平民政府，后尾喊咱了几啊万块，拢去做新的。啊，这做新的不要紧啊，啊，足侪现准时台湾有真侪其他的单位都要来有呢，什么福尔摩沙平民政府啦。啊，什么平民政府啊？即摆已经30年，甲伊拉克同款。伊拉克、美国甲菲律宾，甲这个英国甲拍入去以后哦，那个伊拉克成立几个平民政府，恁知无？20几个。大家拢变，哇，好康啊！你讲小蛋，爱我半解。美国老早伫。华盛顿 DC 替伊拉克成立一个伊拉克民政府，来回来，美国帮忙伊伫联合国找一个位，帮忙伊组织政府。今日美国要伫台湾做同款的工作，我来成立办公室，我替咱去斗人钱，九月七八。甲咱办一个酒会，伫四季饭店。四季饭店办酒会时阵，有180个人来参加，其中美国人100个，台湾人80个。赶快，四季饭店八点九月10月初一，流亡中华民国政府国庆，伊嘛伫遐办酒会，参加的人几个人？70几个。所以美国讲，欸哦，这个台湾民政府无简单啊，180人参加，对咱印象无同款。
是是安怎到今日，美国一步一步伫甲咱教，教到这个九月七八，过来咧，咱民政府，咱有几个核心，有讨论，啊，甲怎甲美国讲？啊，你搁甲教后壁迄步啊？伊讲恁民政府，你爱承认内阁啊。所以今年，伫旧年的十一月初啦，咱民政府成立内阁，因为咱是为日本政府延续过来，所以咱现主是民政府的主要的官员，叫做大臣、大臣。这是是安怎？外国啊，你来外做叫做部长，部长那是中华民国。日本体制是叫做大臣，所以咱叫大臣。了后，你讲你敢若有行政单位，你嘛爱有民意单位啊。所以咱就成立参议院。参议院咱是用2000万人，差不多台湾人有啥2000万人，1800几万到2000万，剩诶遐是中国人。伊50万一个参议员，安尼差不多41个。成立了后，伊讲国会，你应该民政府要安怎和中华民国这个政府要安拆开？民政府要有家己本土台湾人的身份。这个新闻就是啥？你爱制定法律，一切爱照法律来。所以，咱用4-5个月时间写一本《台湾公民权利法案》。这个法案经过参议院通过以后，报给美国。还没讲这个参这个。法案要通过的时阵，甲美国中间的沟通啊，3次以上，咱嘛会犯错呢。卖讲，我已经读到实在讲吼，对这个法案非常的熟悉啊，但是常常，伫这个法案的内底，我嘛会犯到严重的错误。好比讲，这个法案内底，对遐中国人甲台湾人。的身份有所差别，台湾人会当领到公民权利，中国人伫台湾呢，上侪会当摕到啥？公民居民。所以，田主席伫中华民国体制的选举，是伫选中华民国总统，毋是选台湾总统吗？即个问题就是中华民国民进党。挂中华民国，但是甲咱讲选台湾总统，啊，台湾人真简单啊，啥咱无要选中华民国的总统，我甲你讲真简单的代。第二次世界大战，啥物人轰炸台湾？哦，要是有人听到日本，绝对毋是日本啊，咱是日本人呢，你当真啊？美国轰炸台湾啊，对不对？这绝对无唔对吼，无唔对啦！迄头我听人讲日本吼，我甲12个迄个博士生吼座谈，我甲伊问，第就世界上什么人轰炸台湾？超七个博士生，日本，大声，我啥物混到咧？是美国轰炸台湾，所以伫迄个时阵，美国是台湾的什么人？敌人嘛，人伊嘛有讲啊，何瑞有讲啊，对不对？是不是敌人？应该对。啊，中华民国跟你美国是同盟国，对不对？在中国战区。对，是同盟国嘛。OK。所以日本人，啊不，这个美国人是咱台湾人的敌人，中华民国的人嘛是台湾的敌人，对不对？对，应该是。100%没有错啦。但是今日台湾人拢是中华民国，迄天无我卡袂头壳顶。我是中华民国人，莫怪全世界拢在笑台湾人。
你台湾人哪会戆到这款呢？你台湾人哪会？哪拢不晓收？好来，过来这边。他都有讲，既然中华民国和咱台湾是无关的，这个无关的就是强迫用教育，甲你拐，甲你骗。他说，咱也跟咱细汉囡仔先谈一次，我是台湾人，你是什么什么浙江人。啊，我们都是中国人，有无？有，要死！咱安怎咱嘛变过来？过来问你一个足简单的问题：何瑞元，伊的爸爸妈妈拢是美国人，所以何瑞元是美国人，对不对？对对对，对不对？对。拜托，他勇敢的打错嘛，不要紧。啊，一对阿嬷，日本人的阿，日本人的某生出来，这个囡仔叫做日本人，是不是？对对对。那么，你爸爸妈妈是哪里的？台湾人。日本人啊？对啊。你台湾都是国家，你哪有台湾人？拢日本人啊，对不对？对。对不对？对。你又唔敢讲呢？当然嘛是对。既然你的老爸老母是日本人，请问你什么人？日本人。日本人啊，你怎么变成中华民国？是阮是中华民国，何叫中华民国？啊，这是在1946年1月12日用行政命令叫做捷参 B0397号，自1945年10月25日起，所有的台湾人集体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用集体的。后人讲国籍用集体啦，所以美国甲英国三摆甲选择讲 ，no， 我们不承认。迄、那个时阵啊，旧金山和平条嘛还袂签。啊，你有清楚？即马国内问题可能严重啊！你拢知影讲你毋是中华民国的人，你捌伫中华民国体制选举选举过？捌啦，捌无？捌，我嘛捌。我嘛去，老尾我才知影我夭寿啊！伊叫咱去投票，咱去投票。啊，咱是去投什么票？所以讲，台湾要公投啦。美国讲 no， 不能公投，为什么？台湾这个土地两种人嘛，一种是叫做中国人，一种是叫做台湾人，本土台湾人。英文安怎讲？你知？我来要求，我这英文足厉害。旧金山和平条约甲上海公布，伊讲 The people of Taiwan， 了解清楚无？用台湾讲 The people of Taiwan， 台湾人民。台湾关系法啦，内底台湾人讲啥 ？The people on Taiwan。on 在。要求所谓读国际法拢无咧注意。The people of Taiwan， 台湾人。The people on Taiwan， 台湾人。下骹迄个 ，The people from Taiwan， 迄是包含流亡在台湾的中国人，不加上咱，还叫 The people from Taiwan。你今日刚才听我讲的这话，你就记得啦。即摆过来，台湾人真巧，我甲你讲这个道理，你知影以后，你就会晓思考啊。我问你咧。妈，你算计被算下？算你啊！卖算掉啦！啊，不是讲讲你卖算尔诶，你敢敢讲？你来开算，你敢讲？你敢敢讲？委婉先报啊！无啦，迄无委婉啦，迄是你的自由。我甲各位讲，咱遭遇的问题是啥啦？啊，偏偏台湾人和台湾人做事会够多的。但是我会当甲各位讲这个物件，选总统，不管你什么人出来选，上少输100万票。你呢？遐臭屁，你讲100万票，你还袂看？我说给你听，我多选举，
民进党伊宣布讲伊赢国民党赢40万有无？伊377万甲337万，咱40万有无？民进党讲啥？未见未晓40万，迄40万安怎来？杨秋生啊，41万5千啊！杨秋生的41万5千，70%到80%拢是拿阮转互伊的，差不多是占30万。所以，安尼民进党敢有赢40万？无啊，几万，赢10几万。啊，这个10几万，你唔通袂记了。提名党甲新党有70，10几万拄啊拍。无多以外，还佫有7个都市。咱甲分析7个都市：桃园、新竹、苗栗、彰化、云林、嘉义、屏东，这些算哪较强？云南较强。云南遐唔捌听咱上，人讲大家拢捌听咱上课，迄就不要紧。但咱吼心是要想好，啊，咱刚收这物件吼，一两票给人啦。有啊，台湾人会安尼无？会嘛，你嘛会安尼嘛？所以各位，算台湾的路途。咱安尼讲，有人开始攻击我呢。迄林志坚吼，中国给伊钱啦，伊为中国走回来有啊。我相信吼，中国人我钱吼，讲叫我提这些钱。来告美国，讲予台湾甲中国拆互开吼，我看中国人读甲无戆甲迄款个。波罗的海三小国，苏联去甲伊占领，叫伊来选举，但是呢30%去提名，选甲30%，所以全世界对伊个投票说我们不承认。阿兰，伊建立伊家己国家，台湾人做会出来，无法度。你处理得好。阿兰无法度，要安怎？各位，就是咱今日伫上课，咱要研究着这问题。其实，你讲安尼上课，我是建议各位吼，你一定要去读册。新台湾论，不过吼，你看到这本书这么厚，你就烦恼。不过字有印不哩大，你唔通想讲台湾的问题吼，真简单。咱伫台湾民政府的网站啊，超两礼拜，一礼拜有超一篇甲两篇的文章，我拢伫发表。最近我有发表。奥巴马的弦外之音，我要过一篇文章，不甲天才。台湾真相大白，还未发表，因为我将美国所有的有关台湾的秘密，原文拢甲揪出来做分析，伊的秘密档案，你会讲奇怪，林志坚你哪拢有遐秘密档案？台湾五六十年以来，拢无人发现讲台湾还佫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啊，那你发现，那何瑞发现，他完了，那有遐代志？你想什么原因？他别讲美国是讲，咱台湾恁台湾咱无甲这款哩。恁明明都我军事占领，啊，你硬要说台湾要独立，那独立是表示什么意思？两个物件甲做伙拆开，分别拆开叫做独立。咱台湾现在是有甲日本合作的无？无。但是日本时代，台湾农民组织、文学协会是确实是要脱离日本来独立，有这个代志。但是战争以后都无去啊。啊，台湾甲中国是绝对无关系，所以台湾嘛无甲中国独立的问题。当然，台湾和美国嘛无问题，因为美国是甲咱占领的。
问题是这个占领爱占多久？袂讲啊，已经占六十天啊啦，啊占久哦，迄间厝都拢变恁家的啊啦。恁家若去予某物人甲占一百年，讲迄间厝在变伊的，你袂无？你袂无？无啊，当然嘛无爱嘛。啊，讲占什么时效啦？这边鉴定没有时效的，降过较久，等来八个老百姓清醒的迄阵，对，咱听到的，咱清醒未？咱清醒未？无啦，咱只拍袂用，我微波还未清醒吼，外口的人还未清醒啦，咱清醒未？清醒未？啊！问题怎么过来？好啊，你怎么拢知影？你不相信哦？你怎么真认得你哦？你家己平安咧编几包呢？哦，你都想想讲，你会写遐愈讲愈细，你写遐愈讲愈细，啊！你若写遐歪，愈讲愈细边嘛。伊若有问题，什么问题？你随便编，我来地方。我甲你保证讲，对一条的法律。对一个法规，清清楚楚。伊若讲啥，你要甲伊变，你无法度变，较紧等伊变。日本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日本的五个所在土地拢发生问题。最五个，南海，南海就是啥？南沙群岛、西沙群岛、东沙无问题，是台湾的。南沙、西沙这两个岛，甲东沙。日本时代是属高雄管管，所以南沙迄、那个南海的问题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台湾甲平洋。第三个问题，尖阁群岛就是钓鱼台。第四个独岛的问题，第五个北方四岛，拢是因为战争以后还未解决，所以。苏联现主席甲日本还未签和平条约呢，甲今日还未签呢。日本的迄阵，日本的外务省甲我讲哦，伊若土地我爱还，我不爱甲伊签啦，我要推阿平。苏联嘛派记者来访问我，苏联甲我讲，我签我讲，我惊一条啊。啊，你这种法律呢？哎，拜托你卖甲日本讲，歹势。我伊甲我讲的头一天，我甲西岛，甲讲啊，我伊甲讲啊，好啊，西岛讲，西岛笑啊，啊西岛迄天四月二八，我甲伊讲，中华民国竟然互你去签《中日台北条约》，甲你做一个通下，我若日本人哦，我要将中华民国消灭，战争输啊！叫改古族，佮铸成铜像。我讲过，迄西岛，要安尼名，我变。但我政府改答应讲，我要去演讲。我唔是讲恁啊，你莫讲。所以四月二八日，五月七日，伊伫嘉义中央大学正式讲，台湾不属于中华民国，是还未解决的问题。你记得无？讲一个马英九改，叫伊转去。好个，这拢是真真正正的代志，但是真侪人拢唔知影。咱现主席，我有讲例予你听。美国人看法讲台湾人是无国籍，啊，咱已经知影讲，叫人权法案的十五条之一甲之二。台湾人是日本的国籍，日本你袂当有权利将我这个国籍日本国籍甲摕掉。所以咱有一个活动，四月二八，今日四月七，四月二八早时早时九点半，要伫 AI 那个交流协会啊，伫庆城街，我要邀请咱所有的省会们，你刚刚出席，九点半。底下集合，那十一点，
咱要去 AIT， 咱要进这两个所在，尤其是日本的高级校，要去遐做啥？两个代志，第一要甲献花，献花了后要讲啥？请你日本政府恢复我本土台湾人的日本国籍。我台湾人，若不爱做日本人，你爱问我，我家己爱签讲，我不爱做日本人。这才是符合国际法的。所以四月二八，那你来定四月二八，礼拜四。看日啊！看日啊！不行，当然不是看日啊！一月四，哎，对啦，就今天和平条约生效日啦。啊，你啊，十一点要去 AIT， 这是第五摆。从美国开始，2006年第一摆，到即马第五摆。啊，这个、第五摆要甲讲啥？你美国军事政府年底要入来，你爱较紧的从中华民国请走。台湾民政府要接台湾的政权，唔是向中华民国接政权啊。中华民国跟咱无关的，咱若要向中华民国接政权啊，我嘛大概是收下。咱太无关的，咱是向 USMG 美国的军事政府直接接政权。啊，你免哪接？你倒来。啊，你若无要接，我甲你告。奥巴马2008年当选的时阵，头一摆开大家单独的会议，伊真好个讲啥？我拄拄啊只当选总统，啊，就有人甲我告。这个 Roger C. S. Lin 到底什么人？叫台湾东洋会进来问，我知道。讲这个 Roger C. S. Lin 什么人？我不知影。啊，所以即摆是安怎？我美国对2007年、2008年开始直接跟咱联络，我嘛无哩惊。A. I. T. 的政治组的组长。甲我问三摆，我要要求要甲我见面。我讲 no， 在迄个时阵，我讲你是被告，我是原告。我被告甲原告人要见面，都要有律师伫咧呢。啊，若无我这个案件取消去呢，我袂遐戆呢。即摆美国政府真烦恼一个另外一个代志，伊叫伊的 CIA 甲我问几下摆，伊讲伊是 CIA 冇来参加咱的会呢。伊讲，啊，你搁鬼比过啥？伊足惊啦！其实我甲你讲，你头仔看迄本册顶悬有一个，有一张相片，前端甲有啊，这张，咱的网顶啊，网站啊，台湾民政府的网站，这张相片已经甲摕掉啊，但是呢？有真侪人拢将这张相片吼，老早就甲登录啊。啥来提了？美国国防部为美国五角大厦坐飞机来，叫前段讲遐人陪咱派两个人去甲参观。清泉岗，清泉岗已经美军入面啊，大家拢唔知影。这个美军已经去清泉岗，伫这个所在。谁啊 ？NCC 下令台中地区的记者袂当报清泉岗的代志。前两日啊，900个美国人为日本撤退到台湾有无？有一架飞机747的，讲坐过啦，有无？你会记得？你有看到这新闻？你听到无？我请你，啊，你有感觉真怀疑无？坐过的。有无？有这个代志无？你想看卖？这什么代志？是啦，我咧暗时间你搁听无？先去清泉岗啦，300几个落来，啊，搁传播伊，讲我住在你台北吼，我来台北落车啦。等下我台中啊。啊，咱哪会知？因为。你刚去清泉岗了后，迄暗吼，百货公司拢爱一顿一顿一顿的美国人，
啊，咱就问啦，伊敢有一个人是伫修理飞机的？咱台中的同事知影，咱台中有一个同事姓陈，陈小姐甲我讲，吼，欢喜甲卡电话欢呢，哎，秘书长，你讲的拢对，我来甲你证实。讲什么代志？你讲清朝，咱美国已经军事占领，对啦。我你若讲三个对，啊，你是你的理由对袂？我一个朋友，一男朋友吼，伊遐咧修理飞机啦。啊，伊讲伊家己问甲足清楚的啦。即马遐个所在，美军有几个啦？200个左右。清朝讲。1700公顷，台湾人袂当入。前两天三立还佫一条消息，你毋知注意，其他拢无做。伊讲中华人民共和国拒绝飞机飞千外港飞机中国，有无？三立袂有啊？啊，其他个拢袂做。啊，这是甚物原因？因为塔台的管理人员。是美军的，啊，这美军哦，不，真歹哦，飞机本身三分钟哦，伊讲 no， 回去，中国飞来个飞飞波啊哦，办三分钟，伊讲 no， 回去，伊讲等下咧，我要求我来桃园降落，啊无我来台南降落可不可以 ？no， 不行，回去，中国冻命啊！你俩讲啊？哦 ，no， 你袂当飞来。啊，所以即摆中国伊宣布讲哦，我不爱甲你青砖讲哦，迄、那个三通啊，不爱甲你往来啊啦。因为美军伫遐嘛，美军的1700公顷内底，其实我咱即我拢老早就知影，因为 CIA 哦，顶回二月七号的时阵啊，有派七个人要来参加咱的会。我安排好啊！我讲恁掂掂，哦，啊，就坐到后边就好。我一早起，雄雄接到通知，叫伊去青山港，对青山港飞去关岛。啊，落尾才倒转来，过车一礼拜。啊，咱这个，咱去青山港的这个第一，甲迄连先生伊讲，这个机场内底拢总讲英文啊。夏威夷 F-22 58架，伫顶个月美国调15架去，来伫这个琉球，18减15，三架无变，三架到一个，千多公，莫怪迄阵啊，中国的边啊，啊咱台东拢常伫看到优酷啦，哦，飞向够紧啊。这 F-22 去中国去贵阳，贵阳八百万啊，贵阳是百五万。飞到哦，那个胡锦涛哦是牙工呐，因为伊侦测不到嘛。啊，这个中国伊讲有一个歼20有无？仿造 F-22 有无？我跟你讲，有两架。伊比我讲飞噶，迄个讲无假讲，还有两只，啊，这两只含迄个原来 F-22 啊，较大只，长4公尺20公分，啊，那较大只，飞较侪物件对不对？当然嘛唔对，伊的引擎无一个缩小啊，啊，伊的引擎啊呐，用苏联的。啊，所以它飞起来，无唔对，伊的翅膀、飞机本身拢隐形，但是伊的尾啊，伊的尾是用苏联的引擎，没有办法隐形。啊，所以美国真欢喜，以后你做你来讲，这是给我们制造打靶的靶心呢。啊，讲到航空母舰，
我老早伫节目内底，为旧年开始伫甲笑。你中国、美国甲我讲，你绝对无可能做航空母舰。他很高兴，何瑞很高兴。他为什么没有办法做成航空母舰？我跟你讲哦，航空母舰哦，迄、那个甲板顶管飞机降落去，啊屁股一个高啊，速度一定嘛，对不对？高。高起来，啊，就甲填起来，有无？减速啊。中国没啊，无这个技术，要去人偷地，要甲法国偷地，人无爱给伊；要去买，人无爱给伊。啊，无爱多高，爱多用米格三十三。啊，米格三十三的飞机啊，速度真紧，无唔对，降落去，滑落海里。飞机啊，收底无？到未着要紧，啊，过来。你知影这个航空母舰哦？你伫雷达顶观去甲看，有一个防护罩，看起来是一个点。但是你若真正拍迄个点，你拍会着啊？你拍袂着，因为防护罩会将这个点刷回去，刷去边仔去。所以美国的航空母舰虽然大只，你要甲拍着很困难。中国无这个技术。一架航空母舰的发电是一个上海都市的发电量，中国也没有办法，要核能发电。所以我一直在跟笑你中国，你不要再做航空母舰，你如果做航空母舰，你会变做航空旅馆。所以现在中国哦爱骗老百姓，老百姓骗咱台湾人，伊去甲乌克兰迄个乌克兰啊，买一只2000万美金，够俗诶，那报价2000万。买来吼，啊拜托乌克兰吼，你甲重新装潢。全世界现准是航空母舰诶，哪无三架不成军呐、啊？因为一架航空母舰出来，一年免多等，但是人倒去要修理。爱半年，所以你若无三架吼，你等于没有航空母舰。所以印度有一架，你做电影，你哈迄个巴基斯坦，英国嘛有三架，法国两架，日本有几架？六架，两架已经在走，伊是三较细只2.8吨，所以2.8吨伊这个。战斗机啊，伊用迄个 F-35 的垂直起降。美国40架买伊，六方会议的时阵，美国甲中国讲，这个世间这个国际上，除了你中国，除了我美国以外，还佫有一个比咱两个人佫较强的国家，讲啥？那是咱不知影，不过我一讲你就知影。日本是安怎足个？你会记有一个协和号飞机无？哦，法国的有啊，客机嘛。因为声音伤大嘛，所以全世界我来回飞嘛。所以美必备嘛，俗俗必备嘛，美国应该滚吼，去甲买。啊，日本去甲买，一条前进冒险。三菱电机甲改装，变作无声音，做一个中队的协和号战斗机，即摆放伫福建天基地18架，一中队。所以，若有必要的时，日本人会用。其实，美国一直伫迄个北韩遐个代志的时，一直伫塞弄日本，较浅，较浅。日本迄个时阵，美国竟然伫太平洋地区啊，派5架的航空母舰伫这个地区呢，派一只是甲你警告，派两只绝对警告，3架开始就战。迄阵派5架的时候，我问美国讲：“啊，你真正要台啊？”用真的。所以伊开始做迄个演习，拢伫这个。这个也做北韩迄个所在有无？
真正美国一直希望要甲谈，要甲战，但是北韩真巧呢，伊一个看看情形哦，伊迄真歹，遐广播的拢在无声的，本来呛声有无？啊，拢在点名，拢呛声拢无的就对了。啊，所以变作讲无法度。所以你即摆已经知影讲，日本的武力，第六方会议内底还佫有一条消息，伫去年七月，你听清楚哦，毋通跋跋倒哦。美国甲日本讲，啊，干脆吼、哦，阮台这个台湾哦，交给你们算了啦，还你们啦。哦。日本人听着惊一跳嘞。没问题哦。啊？要还给我们？啊，阮日本毋是老早放弃了吗？有名叫水亚明，你去读恁吉田茂，1972年写一本册叫做《The War in Japan》，136页。日本敢若放弃台湾主权权利，还有主权义务存在，所以美日安保条约才会当包含台湾海峡里内底。全世界拢知影，台湾人唔知影，台湾奇怪啊，美日安保条约啊包含台湾。这种有法律、有原理、有基础，对不对？所以我今仔甲恁分析一下，恁听听，恁就会晓看报纸。现在是这个通派，马英九这个报纸，包括自由时报拢同款，歹的拢是台湾的，啊好的拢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哎，这边讲台湾又与两个国家断交，对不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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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嘛？台湾是啥物？中华民国又与人家断交啦！啊，咱台湾是当时你敢建交过啦？恁人就是讲你选举，甲你骗讲你台湾总统明天来甲台湾，安尼讲台湾已经是台湾总统 ？No！ 哎，崔亚明呢？即马问题是啥？马人跟你讲，台湾退出联合国，1971年退出联合国，对不对？对不对？中华民国，啊，佫是蒋介石的集团的代表呢，代表中华民国向赶出来呢。啊，咱台湾什么关系啊？台湾既然无主权，台湾是不是国家？啊，那不是，蒙托维多宾馆四项拢有呢。蒙托维多国家的代表四项，这四项第一领土，台湾这领土有啊无？有无？无啦，无所有权证嘛。哎、欸，不是讲这间是我哩大，这间就是我的呢。所有权提出来看卖啊？无嘛，因为日本并无将所有权证提给台湾嘛，给台湾人嘛，对不对？占地为王。哦，占地为王，那是中国。所以。很主席，台湾这个土地，一所有权证没有人拥有嘛？啊，无土地，啊，无有政府无？有政府无？有无？台湾无政府嘛？流亡政府咧，叫做流亡政府，流亡政府不是政府嘞。Chinese Taipei， 阿拉塔你知不知 ？Chinese Taipei， 中，有一半啦。Chinese Taipei 真正英文名是叫做。Chinese exile 流亡 government in 台北。啊，这台湾会使哩无 ？No， 爱城市流亡一定伫城市流亡，唔是伫国家。所以你袂当讲 Chinese 台湾， yeah, 一定爱 Chinese 台北。你甲看法国流亡伫英国的时候叫做 French London， 韩国流亡伫上海。Korea， 上海。西东嘛，同款啊。对哇，西东嘛，同款啊。所以，报纸天一台币，大家欢喜啊！哦，我们已经得到自尊了。笑诶，啊你骗啊！啊你敢也要读英文读翻译尔？天一台币就是中国流亡进入在台北 ，Chinese exile government in 台北，你唔相信？你去边日店，还是去边去
Google 的迄个网站，你去看卖啊。你去search看卖啊。我若讲到遮吼，你就讲夭寿哦，啊过去，人家拢总唔知影，是唔知影到彻底。天资太美，你也知影。所以一挂奥运，遐选手摕着金牌，欢喜甲中华民国青天白日安尼挂咧，安尼好啊，欢喜甲在赞。咱外国人嘛拢笑。你明明红将呀，你明明金色罗哩，啊你摕迄个帽啊，还是迄、那个迄旗、迄、那个国旗？尤其是顶回前年来台湾，国旗国较好笑。迄边你倒来，迄支旗仔倒你甲伊拼，拼讲要插迄支旗仔有无？夭壽哦，哪会安尼戆到即款样？当然啦，后摆啊，第二摆来就有啊啦。第二摆来，我台中去甲演讲以后，讲，因种甲民进党讲，你若搁去支持迄支旗仔，我甲你拼。咱毋是迄支旗仔啦。咱后摆人要找机啊，全得是机，你知不知？我给你介绍，这样贵啊，贵啊！用的是其他机的，贵他机介绍哦。这机是暂时尔啦吼，暂时吼，这机是暂时代表台湾的旗帜啦。后摆的公道来，啊，过来，日本你知影嘛吼？美国知影，过来第四机啊，各位。这支是什么旗啊？对，美军占领台湾旗。这支旗啊，什么人给咱的？不是美国给咱，美国的 CIA 甲国防部，甲咱讲，恁去做这支旗啊，咱做好送伊一十支，因为七月生死，伫 AIT 伊要升，要升一支。哦，今年这个这支啊。是啊，所以。所以，国庆日啊！所以，咱每一摆咧受训，我拢要求各位爱捐一撮钱买一支旗啊！啊，叫什么？这支叫做民政府，台湾民政府的旗啊！这两支你爱买？啊，买以后不是叫你摕好看呢？拜托，太挂了，挂上。啊，若挂上也无，美国人去甲你翕相，我随在你。这个人会知影，这支顶冠这个两个星星，这嘛是美国的国防国务院给咱的哦，这支哦，伊讲这是代表伊台湾民政府的旗啊，中迄个青色的星星是美国美军的意思，美军，所以有人拄仔开始看，哦，迄个中国的同款，还是中国是安尼。哎，这跟国民党的党徽嘛一样。国民党是十二点，迄毋知你，伊迄甲迄个缅甸的同款。过来，1945年的九月初一，甲初二，美国的海军入来台湾，我甲你一样。接迄个也做高文啊，的俘虏营2000名，再去菲律宾，用这支旗，用这支旗。第一个看到。啊！你也未生，所以你看无得。四个背啥意思？老师，四个背啥意思？四个背，迄代表星啊。哦，挂光。迄代表讲哦，美军啊，这是迄这支旗啊，伫美国的海军陆战队的博物馆内底。我甲你讲。这种历史的。谢谢。我甲你讲。今日各位，你上这个课绝对有价值。你若普通时，你看影片还是温州，绝对无法度听到这尔详细。我即摆所讲的这个代志，最是安怎讲？咱的节目授训开始第一就出 IGG， 出 IGG 是安怎？表示讲，咱台湾人即摆无国家。暂时用出 IGG， This man is man， God this man to me。神将这块土地交予咱，这块土地是属咱台湾人的，
所以用迄条歌暂时来代表咱台湾的国歌。咱去 AIT 去日本的交流会，四月二八，都要尾头到尾，甲唱这三条就好啊。第二条是日本，是安怎日本？因为1945年8月15日，日本投降迄个时间点为止，台湾到尾是日本的土地。因此呢，到今日为止，台湾这块土地，什么人有权？是日本有权的。你有注意无？中国已经这两三年开始无咧讲，台湾是中国神圣的领土，不可分割的领土，有无？未使讲的。已经无啊呢，因为咱这个论述出来吼，一惊到因为1937年，1993年，南京军区司令员。从83个研究团体去研究战争法，1997年出一本册，武汉大学出来。所谓这轮的战争法，这轮跟我写拢一模一样。有一点，伊大位拢写，干台湾这部分无写。所以胡锦涛已经知影讲，台湾不是伊的，所以改变方法，用统战的，用对你好，你望你台湾人。讲到后摆，讲要搁交我，给我中国。即摆伊的希望是安尼。胡锦涛这边去访问奥巴马，伊无讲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伊讲啥？伊讲 core interest 核心利益，唔敢讲啊。因为这五年来，咱这个组织发展足紧的。我是希望各位恁有当去看节目。电视也好，电台也好，啊可以嘛？反正咱也看你看袂着啊。不过呢，我估计吼，你若要讲到这理论吼，拄仔开始呐，拄仔三四年前吼，一个讲到这拢甲切掉，啊，即摆拢要互你讲，因为伊即摆嘛在世啊。咱这个公民法院若出来，这个公民法院吼，甲美国经过三摆，第一摆。好比告诉美国讲讲，要不然就，恁这个法案内底哦，竟然将这个中华民国流亡在台湾的这人哦，用这尼啊短的时间就变作本土台湾人，啊，那安尼中华民国要变作台湾民政府也可以啊，假死，哎，啊，咱做几人假死，哦，好有味，哎，你来啊，真来想解，想解了，上路等下伊个甲咱拍到过来，伊讲。国际法内底，比这领奖未使去管这领奖。你用台湾分做两种啊，一种是比这领奖，另外一种是这领奖。问题是今日比这领奖有一部分人投靠去这领奖，他们连战啦，吴伯雄啦，哎，吴敦义啦，对，即马讲到这就好，以后就很好啊。好办，甲归类，就好了。你会当转去。6月29，去年6月29，埃克法签落，有无？埃克法签落，迄一天美国最欢喜的呢。这埃克法签落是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讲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无干，中华民国的人会当转去。嗨，威服。所以6月29啊。6月29要回去了，开始可以回去。所以6月30，美国第一舰队离开台湾35年以后，头一摆回来台湾，伫左营军港落船，35年。所以迄天落了后，规个部队开始入去宣传工啊。我来各位讲，即拢我甲你讲的，即拢是完全正确的消息，都各位知影。所以6月29，6月30的时阵啊 ，TVBS 啊报一摆，消息报一摆，就去让 NCC 剁掉，不能再播。清大刚，前两天啊，三日报一摆，不能再播了。88水灾的时阵，马英九无开国安会议，最近两三天，
逐天去开国安会议，什么原因？阿弥塔吉率团来去访问啊！阿弥塔吉是两个代志，第一分非常，但是我甲各位讲，虽然伊安尼讲，国防部有甲我讲过啊，我们不卖武器给中华民国，因为今日袂好哩，较机密的名在中国都有啊。伊外面，听到一年前就甲我讲，所以现准时，美国政府已经完全了解，但是美国政府有甲咱民政府讲一句话，好，恁台湾人讲恁要接政权。我明仔派直升机来，五分钟将亲将马英九载走。你准备好了没有？没有。我别讲了。你看我真爱笑，但是我听这句话吼，美国甲讲的我吼，我心拢蛮有点动的啦。所以我咧急啥物话，你唔来看我。咱的内地，咱的国务卿，后壁迄个蔡英文是咱的国务卿，你知不知？啊，来，让大家看一下国务卿。明仔载，甲各位上课。咱的内地意见拢好啊，参议嘛拢好啊。地方政府，这六个州啊，六个州的州长今仔日三个啦，啊明仔日才要来啦。六个州因成立以后，我甲美国答应讲，六个州若成立，小内阁、当州参议会两个都成立都完成以后，开始会当签身份证。你讲啊，我身份证我着就中华民国，我签你个台湾民政会要创啥，对不对？所以你讲，我甲美国讲，啊，你无一个诱因予我呐？啊，这份身份证要创啥？我甲各位报告，这个身份证内底的 IC 版拢是美国做的，迄个样品已经有啊。伊甲我答应一件代志，那天现准是台湾民政府的国民身份证，要去美国，唔免 interview。安尼好无？安尼好无？加赞，安尼都无关系。当然啦，话讲哦，啊，我都无要去美国啊，好啦，无唔对。啊，我要甲伊讲。取关条约。就是啊，不是啊，差袂济。啊，阮囝会使因为外关系嘛。等下再查。爱是爱签证哦，免签证爱签证。拢免签证。你若要申身份证的时阵吼，上好专家做一遍先，因为这个身份证吼要求的物件，爱证明讲你是本土台湾人。哦，好像证明有啊。啊，你若本土台湾，你摕这个身份证，后摆你就要都来签台湾民政府的 passport。所以即摆现准时，这两三个月来，咱六个州的州长拼到要害，无论是摕人来斗人数呢。我要来滴，路边叫的来，啊，过来，民政府遮所有的人哦，我要求各位啊，爱开始练习穿西装啊。啊，日本人当穿西装，咱哪会发达？啊，你人想讲啊，我七十岁啊，啊，我要搁做官，敢有可能？我甲你讲，绝对有可能。甚至有人讲，啊，有迄一挂独派哦，甲咱吐槽。讲过，伊讲哦，啊！你即摆叫这个人拢无知名度啦。讲你小蛋，民政府，那开始接政权的时阵，这媒体我控制的时阵啊，我甲各位保证，所有的人的知名度绝对比即摆任何人搁较悬。我逐天甲你报道啊。阿伯。所以你通家己感觉讲哦，啊，我能力无好。我无资格做内阁，我无资格做参议员。No， 你是有资格，你嘛绝对有能力，是因为过去中国国民党无给你机会。对不对？过去
你什么读册？你怪我读册？你无钱啊？同款的情形，即马都搁咧发生啊！老百姓无钱啊！啊，即马无钱吼，伊即马中国甲印入来吼，无送啦！后摆阁是中国人去统治台湾啦，苦啦！所以今日我咧甲各位讲，咱爱看人才，但是我甲各位讲哦，咱的内底，咱的参议员啊，差不多七成。但是民进党所有官员，绝对是即马薪水的五倍。你讲，哎，讲你有遐济，当然有。我等下甲你讲几位着。咱的第一条的政策，查甫查某满十八岁以上，政府无条件送你一间厝。有可能，我甲各位讲，绝对有可能。我甲你讲几位着来。你知影？好阿姨无？好阿姨的收入上界上界侪部分是伫倒？观光迄个拢唔对个，观光百分之三十尔。好阿姨的收入上界悬的物件就是伊的土地、伊的军港，予美军伫用啦。全世界所有的军队伫用迄个老百姓的土地爱付租金的，干中华民国唔免尔啦，因为是占领。所以后摆咱若欢喜，即地租苏联，即地租日本，即地租中国，即地租美国，要求足好个，我唔爱你。都包租公。我甲你讲，所以唔是讲十八岁送你一间厝尔呢，还佫一个见证呢。中国是刚刚在讲哦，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啊，变哪个改变？我甲你讲。我真正安尼计划，我甲咱个国务大臣啊，国务大迄、那个国务卿啊，甲大家报告。我迄阵时阵哦，咱要去东欧哦，引进迄个金汤圆，查甫甲查某入来。你若甲台湾人结婚哦，一间厝看大间送你，我每一个月都补贴你钱，啊，佮生囡仔过来补贴。啊，那安尼吼，免偌济啦。引进二三十万人入来以后吼。人行都拢无共去啊啦！要过来看，我讲，哎、欸，咱拢金汤圆诶，伊都唔敢讲哦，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你对不对？对。但是你拢无机会诶。我。你唔通讲无你机会诶，你唔通去讲哦。咱咧后代啦，哦，咱咧后代啦，啊，你想看咩吼？啊，若甲迄个金汤圆诶吼。会见吼、哦，会较巧呢，会较巧呢，对不对？对。所以，这是咱的政见，民进党的政见。但你人乌白乌呢，啊乌咧甲你拢乌白讲，啊怎啊？你的钱钱都不听我跟你讲。其实台湾是非常的有钱啊，真正非常的有钱啊，是政府乌白开乌白混，啊你混掉。后摆，什么人若是美国存款足多啊？我甲美国政府讲，来，你甲我查好清楚。钱安怎来？对，钱安怎来？啊，即讲即卖两万块，大家赚到安尼下困。愈来愈无钱，即卖后摆咱的后代，国后代啊，要读册都困难。我甲你讲，马英九当时是建中补上，我甲伊讲，我讲。伊高一的时阵，三科无及格，数学四十八分，袂当补考。因老爸去放，讲你嘛使查，甲我同届啊。我是考到要死，考入面嘞。我数学一百分嘞，啊，伊数学四十八分，含补考的机会都无嘞。三二月中国人来恁统治咱这款一流的台湾人，吼、哦。你讲较好诶，你讲笑。所以吼、哦，回工作转来，今日要受训，各位来遮咧受训，真重要诶一个原则，毋是甲你讲笑。我拢讲实在，你册一定爱看，咱诶网顶你爱去看，你若无法度回答，你看一个册。这个册现准是日本政府，嘛要派五个人来遮上课。四月初九，
上什么课？伊讲叫咱家教讲，八荒四渡要怎偷偷转来？尖阁群岛是啥物人的？中华民国的外交部，无甲恁骗，两个月前叫我去，我请我吃饭面，无啦，迄伫迄个餐厅食尔，啊，我有注意啦吼。伊先硬，我才讲硬。我直接同意的。啊，伊讲，伊甲讲哦，啊，我们长官说哦，啊，你对这个钓鱼台有研究？啊，钓鱼台是谁的？你听我清楚啊，我安尼甲回答。钓鱼台是台湾的。我还没有停，还没有停哦，阿伯我。但是台湾是日本的。啊，所以钓鱼台是谁的？日本的。啊，是人家讲钓鱼台是日本的。我跟你讲，我不是胡编讲的。1895年7月17日马关条约签的时阵啊，伊是讲台湾以其附属的岛屿割给日本。这个附属的岛屿是包含钓鱼台。啊，所以在1895年的1月份，4月17日是马关条约要条哦。1月份的时阵啊，日本无代无志，甲宣布讲钓鱼台、尖阁群岛是归我日本的。中国政府先条有反对，讲啊，你无遵守，迄你家己讲。但是我甲说，我日本讲你奈遐对，你何必就讲迄1月份，你得你家己宣布，你得用马关条约就解决去啊嘛。你甲看吼。钓鱼台离台湾多远？340公里。这花莲边啊，搁一个110公里的所在，有一个叫做与那国岛，110公里有无？伊迄飞航情报区甲刷刷过30海里，有无？各位，两个离咱较远的是咱的，啊离咱较近的是日本的。法律啊，法律就是安尼啊。所以，迄当阵的台湾总督的公文12号和13号内底讲啊真清楚，日本的地方法院宣布讲，钓鱼台、尖阁群岛有迄个渔业的纠纷呐，所以钓鱼台是属台北州管辖，所以哎后摆这个台北州的州长在底下，林总长伊也负责，经常讲迄是日本，你要甲伊沟通啊，迄是咱的，不过咱是属日本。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二条，听清楚呢 ？Japan， 日本 ，renounce， 放弃 ，all，all，all 什么意思？所有，全部对不对、？Right， all 的后边爱加什么 ？S 么？复数嘛，你不是单数 all 嘛 ？all 什么东西要加 S 嘛？你听，读过英语的嘛？对不？对了，所有。但是我今天和平条件 right 不加 s 呢？啊 ，title 呢？嘛不加 s 呢 ？and claim 主张嘛不加 s， 都无么啥？大家拢差一半啦。日本放弃台湾的权利啦、主张啦、加迄个名义啦。No， 这个 renounce。伫英文大本一定讲啊真清楚，你若我放弃，你若无照定书啊，我放弃才会当阁收回呢。日本人惊一条，美国人嘛惊一条，但美国人无惊啦，伊知影。伫日本，旧金山和平条约要签以前，日本政府其实织田茂已经甲杜勒斯已经讲好啊。迄当阵，联合国宣布台湾的问题6点处理，其中的第5点讲啊真清楚。要让台湾自治，听清楚哦，自治哦，不是自觉哦，殖民地才是自觉哦，76条 B 甲77条，自治啦，台湾爱先自治以后再建国啦，一定要叫法律来，咱若叫法律直直较行，直较行去，一定会成功。你若无要叫法律来，翻译查要甲严查，何必呢？是安那中华民国对民政府唔敢出题，
所以人拢惊，哦，要收。里面你安遮尔好胆，把你掠去死。到美国甲今日已经无当啊，哪要甲掠去死，哪甲掠去死？因为去年十月三十，希拉里佫向全世界讲一句话：要解决南海遮主导的问题，要用国际法。奥巴马对叙利亚的叙利亚的代志嘛，讲同款的话，恁拢爱用国际法来啊？恁自身这个 group 就是用国际法去处理代志，所以你马政府袂当该处理啦。所以咱大家伫做这个工作，足放心的。我甲恁讲过，我公开嘛安尼讲，我电视嘛安尼讲，录音嘛安尼讲，哪有问题拢是我甲你识别的，我甲你煽动的。我来承担，无人耳啊！啊，我要代志啊！啊，连喊叫嘛，我该叫你都没有啊，因为咱是照国际法。你比如这样说，在1883年 ，Close 对 Harrison 的判例内底讲啊，真清楚的。和平条约生效，无代表。分属进入结束战领，没有代表军事证明结束战领。那么分属进入结束战领，都爱美国的参议通过相关的法律，或由总统宣布。美国的总统那边宣战，有资格无 ？No， 美国的总统无资格宣战，讲开战，什么人才有资格？国会。1941年12月17日，日本去偷袭，我不用偷袭啊，用奇袭，奇袭珍珠港，珍珠港。今天刚罗斯福讲话，但是由国会宣布向日本开战，那个不要脸的姓蒋的蒋介石那个9号，12月9号，在重庆。我们向日本宣战，1941年12月9号宣战，1945年8月15号日本投降，啊，经过老久，8年抗战，3年而已啦，中国人乌白讲啦，中国人破风啦，3年而已啦，根本就没有抗战，这个你最清楚，对，司马兄最清楚啦。啊！这海照的台台湾，所以中国在台湾的教育是把咱骗啊，是足功夫的啦。啊，咱两个不要觉醒，即摆唔通讲咱大家拢觉醒啊，咱大家拢坚持啊，咱的职位拢无坚持，咱就变安怎？所以爱帮忙州长。州长的内阁成立，州长的参议员成立，就会当开始申请。我今仔日才公开讲，因为这拢录影，拢在咱的电脑顶上看到。美国政府正式甲咱讲，身份证若有1000万分的人申请发落以后，美国的 USMA 要将台湾的政权，希望咱台湾民政府。我感觉未偌久啦，绝对未偌久。所以呢，莫怪美国你讲，你们讨厌马英九很简单啊，我把他载走啊，五分钟啊。啊，你准备好了没有？未使，很稀烂。咱哪阵来个参议员，几位参议员当中关心，咱讲我准备好了。咱这个后年差不多有700名到800名。咱就要甲美国讲，我们准备好了，咱随时会当接受这个台湾的政权，对不对？对。不是干欢喜尔呢？我再讲一摆哦，贪污欠债，你得替老百姓做代志，对吧？你后摆足好个，你有厝，还有钱，你贪污要创啥？你的囝。
嘛娶迄个金头毛的，查某囝嘛嫁予金头毛的，你还有搁啥物要求？会使哩啦，唔通贪污啦，替台湾人做一寡代志啦，互每一个台湾人生活搁较好嘞啦，安尼够唔好吗？好。咱今日，我知影我的时间，我够十分钟的啊，真系假的啊？我讲你。